好的，欢迎回来月世界。那我们今天来到七骑士二，要跟大家分享是有关于战力提升的方法。那主要是因为我们账号的那个总战力提升呢，会影响到我们拿到一些角色部分了。所以说战力的提升对我们来说呢，拿到部分资源也是有效果出来的，包括说一些前期比较难拿到的蓝色装备啦，或者是钱啦，或者是一些资源上跟角色部分越早拿到对我们说越好。所以说提升账号的那个总战力呢，会是相当重要的部分了。那今天就跟大家做几个分享，有关于在英雄部分，包括说当然是英雄等级的提升，还有英雄技能等级的提升。那装备部分也是可以提升到我们的整个总体战力。那所以请各位初期的装备不管怎么样，可以在包包还没爆掉之前，你可以稍微的留着。那当然你开始有绿色或者是往蓝色转的方向的时候呢，你就可以开始把大量的白色给丢掉，或者是大量的绿色给丢掉。那如果没有的情况之下，你可以稍微的等你有抽，你毕竟你都会拿到很多召唤的券了，那你有机会会抽到新的英雄。那所有新的英雄呢，他只要装备往上穿，都会提升整个账号的那个所谓的总战力的部分。所以说装备部分呢也需要稍微的留着给英雄穿，然后当然装备的这个所谓的强化也会把战力给往上做拉提，甚至说同样装备有能够超越的话呢，我们也可以把战力往上做拉提的动作。那另外当然英雄本身技能的那个熟练度也是会有影响的，包括说他在副本的使用以及那个放置都会帮英雄的那个技能熟练度往上做提升了。那另外呢，在宠物部分可以看到一样都是宠物哦，杯早被毁，但查一下这样一样都是18岁，怎么差这么多？当然还是会有区别哦。那你看不同的那个宠物战力就不一样，像这只布利的话只有5000，但是赛因就来到7500左右，这中间就差2500哦。那包括说技能部分哦，那下面赛因的技能呢，光这个攻击力、防御力、生命力都远高于这个所谓的布利啊，甚至说其他部分的东西都会远高于它啊。那当然，越后面的那个红宠的那个技能，被动技能会当然会是更好。当然，你越早抽到或越早拿到更好的宠物的话，对你来说提升总战力来说是相当有帮助的。那甚至你看这里光恢复20%跟30%，对我们来说的生命力跟加种的就会有落差出来了。另外再来精通部分哦，不要吝啬去花你的红宝石哦，把精通给拿起来，毕竟精通会影响到像各位可能在那个所谓的服饰的穿戴，比方说像是耳环或者是一些戒指，它都会因为精通的开启而对装备的限制有所解套，所以说会提升整个总体的总战力，所以说精通还是要往上点。当然包括很多部分啊，不只是说装备，还有输出，还有无视对方防御，或者是无视什么之类的，或者是增加我方的暴击，或增加我方的那个挡格，都会影响到我们战力的输出哦。那另外在神圣力部分哦，到底是要平均点还是要专点？各位，我想提醒各位的是，我们拿到的提升符文的那个能力的资源本来就会稍微的有限制哦，所以说每天可能大部分能拿到资源就是那个样子哦。但是因为符文不是点了就可以过，而是它会有失败的那个现象发生哦。那在这里的话，月世界对于无氪玩家的建议是平均点上去，你才可以拿到比较实质战力哦。你可以专精点暴击率，或者是专精点输出型的技能，但是你有可能会因此而失去掉你可以平均更拿到更多战力的部分。当然，你如果说专注在输出部分的话呢，也不是不行。但是如果说你看中的是总账号的那个所谓的战力的部分提升的部分的话呢，我会建议拿实的部分哦，也就是说我们拿到比较成功率比较高的，因为其实二升到三，或者是说三升到四，就我觉得开始就不是那么顺利，有时候可能就会爆掉一两次哦。那有些东西爆掉一次就是100多，那你资源要重新累积就会有一定的时间跟困难度出来，所以说在这里的部分建议玩家可以的话就平均的点上去哦。那如果说有氪玩家你的资源比较多的话，你比较想要专注在某个地方的话呢，甚至说你账号的战力根本就是超越硬体本身就很够的情况之下，就不用太刻意一定要平均点，那你就可以专注点几个部分。
那另外潜力部分呢，到底还一样，到底是平均还是专点的部分呢？我的建议是主力角色四支稍微点高之后呢，因为其实灵药还有分成一般的灵药跟高级灵药，甚至还有来到更高级的部分。那当然获得的方式也是要看你本身的队伍的能力值去做取得。那如果说你主要的四支角色都已经稍微高一点的时候，他开始的需求没有那么，你已经要往下一阶的时候，你可以把其他角色的平均慢慢的点上去哦。也就是说，今天假设我主力角色陆迪，然后赛因，然后卡琳跟这支陆奇，我已经把它不管在攻击或防御，或者是说生命上面稍微点高一点之后呢，已经开始跳到高级灵药的时候，我可以平均的把其他的角色慢慢的比方说我这个点一级，我的阿戴尔，我的敏，我的那个莱纳，我都各点一级，那我的战力就可以赶快的往上做提升。因为毕竟更往上升之后需要灵药的量当然会越大，当然你提升越多他战力会提升的越快，但是他还是需要时间，所以我会建议玩家们可以平均的把其他的部分需要练的角色呢慢慢把它点上去即可。那这样的话你可以拿到更多的战力部分。那接下来还有其他部分可以拿到战力部分，包括说你英雄开启图鉴之后呢，英雄拿到之后把它练起来，比方说英雄等级或者是把技能强化之后呢，可以个别拿到不同的属性的那个堆叠，比方说这个是增加攻击力，那部分可能这里会增加生命力部分，那你就必须要把它的那个它应该是升到一定值之后会开始增加攻击力加生命力的部分了，那你就必须要开始去练某只，假设你有拿到某只英雄，那你开始发现说这个图鉴里面加的是攻击力跟生命是我要的，或者是说它加其他部分是你要的，你就可以开始专注去练某只英雄角色来去提升，来去强化你的那个所谓的能力值的部分。另外在装备部分的话，你可以看一下，当然普通装备拿到的时候，你就可以直接获得相对应的所谓的属性部分。那你可以点进去之后呢，去找，比方说你可能拿目前没有那个装备，你可以点进去之后呢，它有获得资讯。那获得资讯在下方就会，它就会，你就可以个别点开，比方说这个武器新人佣兵的那个拳甲，它的主要来源是可能透过主线的探寻或者是说放置型的野外的副本，那你就必须要在这两个里面呢去拿到相对应的部分，那像这个没有亮起来的话，它可能就是要在这里才可以拿到。另外再来是宠物图鉴部分，当你拿到宠物之后，它一样也可以获得一些属性部分啦，来去提升你整个账号的那种战力的部分啦。那再来的话呢，这个服饰图鉴的话呢，当然这个就是氪金部分了，你只要有氪金，然后就可以拿到相对应的服饰的部分，然后来去取得相对应的基本硬体的提升的部分了。好的，以上是月世界想跟大家做分享有关于呢战力提升的方法，那希望这支影片呢对于正在苦苦呢冲那个账号的总战力部分呢有所帮助。那说有帮助的话，不要忘记帮月世界影片点一个赞，然后呢还没订阅观众朋友帮月世界订阅起来，那我们就下一支影片见咯，拜拜。